对焦厉害。所以你本身有 Osmo 吗？很厉害。一二一百的 IS Pro 防守阵厉害，焦段运用很广。Body 防守阵更是没话说，它的 4K 目前就在荧幕上所看到呈现的影像。这没有果冻是真的吗？是的，因为我们有针对这个果冻的部分呢，其实已经做了加强。有特别弄对不对？对，所以是特别的厉害。所以刚有一点不敢讲不出话，说是眼睛有问题还是怎么样？就因为这种小篇幅，不算小篇幅哦，算是 M 四三这种篇幅来讲哈、哦，在果冻上来讲，其实它是在这个地方蛮吃亏的。在以前，在以前的部分呢，其实在 EM1 一代的时候呢，其实是有这样的果冻的效应的。那针对这个果冻，我们希望各位同好哈、哦，麻烦你。真的值得你哈，为了这个果冻的这个看果冻的能力来看看它的结果。我天天在看 FS7 的画面，它的果冻真的几乎没有。但是其他的机种，属于这种单眼级的这种机种，它的果冻效应呢几乎都存在。但是这一只可以拿来 PK 看看。好，我接下来呢找时间把它拿来跟 FS7 好来 PK 那种疯狂摆动。上一台机机在这边测的时候刚做这种高速的攀灯架式。刚刚这样攀灯架式没有一点含扣，感谢让我们这个元佑代理这一台好机子，让我们喜好摄录影的同好们又有很好的选择。但是我们也只能在这个影片的部分简单的做个评价，照片的部分还是请其他的老师专家，请他们来看看，做好这个总结，就是镜头厉害，一二一百，防守阵，机身厉害，4K 的 C 等级的 Cinema 等级的，双槽设计，再来，他拥有大家所在乎的。耳机有了，麦克风有了 ，USB 3.0 的球了，3.0的能供电吗？掐姐，对不对？掐姐，充电。供电持续供电的话，它有个握把。哦，有个握把，持续供电和插电源是。握把加上去之后，还有增加什么功能？在做拍摄的话，你可以直握。拍摄的时候可以直握，是，那也有附加十字按键。那因为今天刚好没有带过来，大家最在乎的就是监听，有了麦克风外部录力，有了 HDMI 有了 HDMI 啊，我特别要用在这 HDMI， 在你录影的时候 ，live 有画面 ，OK， 不用担心有画面，好，没有阉割的。好，它的握把增加了直握功能，还有什么功能？蓄电功能啊，有没有多其他的？譬如说，握把，譬如说还可以做直播呢，还是什么的？没有，信卡插信卡之类的，没有，都还没有弄好。是，未来的相机将来都会可以插信卡，但是插信卡又笨，直接用热点就好了，就是最起码它可以 WiFi 连热点，譬如直播啦。未来的相机都有，好，这是。